歲月如酒，添了愁。醉倒人生，逐年頭。若是時光隨我意，猶摘春花再風流。這首詩寫得非常灑脱，且帶有幾分禪意與曠達，展現了對時光流逝的感慨，以及笑對人生的心境。詩意賞析：歲月如酒，添了愁，將時光比喻為酒，歲月越久，酒越醇，但人也越顯老態，愁緒也隨之增加。這是一種對歲月無情、人生易老的感嘆。醉倒人生逐年頭，在此酒的歲月裏，人容易迷失，在一年又一年的流逝中隨波逐流。這裏的醉，既可以是飲酒的醉，也是對人生的迷惘。若是時光隨我意，這是一個假設句，表達了如果時光能夠聽從自己的心願，讓生命重來或停留在美好時刻的願望。猶摘春花再風流，讓能重來，我還要再去採摘春天的花朵，再次享受這世間的美好與風流倜儻。這表達了對生命的熱愛和不服老的精神，是一種及時行樂的豁達。結語：整首詩流露出濃厚得及時行樂的情懷，類似於羅隱自顯中的今朝有酒今朝醉。面對不可逆的時光，作者選擇了以酒澆愁，積極享受生活，以風流倜儻的心態應對老去，是一種很高的心境。